了啊。导演说，这个孩子啊，气质好，朴实，铁，就冲着这三个字，我就演了二妹子。2017年4月8日，83岁的军旅表演艺术家陶玉林受邀参加第24届北京大学生电影节。电影介绍：电影《刘宝的故事》被评为向军魂致敬，中国军事题材电影十佳影片之一。这部影片的主演正是陶玉林。陶玉林坐在观众席，仰望大荧幕，看着61年前的自己。让他追忆起自己从军从艺的历程。这是我妈妈，这我妹妹，现在在南京，这个弟弟在南通，这就是郑家我们家。1937年，日本侵华战争全面爆发。12月8日，南京沦陷前5天，日军在镇江制造了震惊中外的镇江惨案。他们大肆屠杀百姓，抢劫财产，焚烧民房，强奸妇女，迫使大批民众逃离镇江。陶玉林一家也在逃难的人群中，赶奔上海投靠外祖父。路上，3岁的陶玉林失去了大姐。反正，在抗日战争的时候，我觉得我们的民族、我们的人民，啊，老百姓，都受了很多的苦。陶玉林一家在上海生活了10年，直到外祖父去世，日子难以维系。生活维持不下去了，就是把冬天的衣服夏天去当掉，然后人家就把钱把当票给我。1947年，陶玉林一家回到镇江，因无力负担学费，陶玉林读到初2就辍学了。1949年4月，镇江解放了。陶玉林在学校看到了解放军。以前啊，国民党的兵啊，就到学校去卖东西啊，卖什么笔呀、啊，卖什么这个那个的哈。你走了那都很害怕的，不知道解放军是什么人，根本不懂，不知道。陶玉林惊异地发现，这是一支完全不同的队伍，它带给了少年陶玉林很多思考。镇江解放了，就首先就进来了一个文工团，文工团演出了这个《白毛女》《血泪愁》，所以当时我就是看了他们的戏，才知道，哦，什么叫剥削？世界上还有剥削，还有比我更苦的人。一下子，陶玉林爱上了这支能文能武的军队。我们要是能够参加这个队伍就好了。陶玉林的堂姐报考了部队文工团，被录取了，但是却遭到家人的坚决反对，这让陶玉林有些紧张。我们家呢，还有一个什么，就是以前觉得就是说戏子好像抬不上桌面上的哈，不能去当这个。我婶婶就把他给拽回来了。他就没去成，那就是说我也甭想去啊。没多久，华东军政大学到镇江招生，陶玉林看到了机会。哎，一看说华东军政大学，这不是上学吗？陶玉林努力说服家人，既能读书，毕业又有工作，还能减轻家里的负担。终于，父母同意陶玉林去报考。当时我是不懂的，就是说还是来参加革命了，我就是说来找出路了，来上学了，
从此就14岁当上了中国人民解放军了。这是我那个时候啊，怕把这个军装弄脏了，领子不好洗嘛，就弄个白的毛巾当围巾，那放在军装里边，你看都是白毛巾，那白毛巾。陶玉林进入华东军政大学后被分配到文艺系，系统学习表演课程。1952年，陶玉林毕业，进入华东三野解放军艺术剧院，也就是南京前线话剧团的前身，成为了一名话剧演员，排演了《人往高处走》《流连鹰》等话剧。新中国成立初期，撤退到台湾的蒋介石，一面叫嚣反攻大陆，一面指挥其反动军队不断骚扰，福建沿海一带常常处于交战状态。福建是前线嘛，我们也是前线话剧团嘛，那时候还这个有炮弹啊打过来啊什么的，所以我们都要是伪装，都做了伪装上前线。陶玉林所在的话剧团奉命奔赴福建前线慰问演出，鼓士气送温暖，话剧歌舞一起上，陶玉林很卖力气。我在那跑驴吧，不断的就在土台上演出，这个腿全磕破了，驴群身上都是血。他们会唱歌的人当时唱的什么苏联歌曲，一条小路曲曲弯弯细又长，一直通向迷雾的远方，就是唱的这个怎么送战士上战场。1953年7月16日，蒋介石军队叫嚣要在48小时之内占领福建省东山岛。我驻岛部队以一当十，痛击来敌，涌现了许多可歌可泣的动人故事。我们那么多的战友不怕牺牲自己保卫我们的后方，让我们的后方能够平安的生活，就觉得我应该尽我最大的能力去干我可以做的事情。在一次换防撤离中，话剧团了解到守卫云顶岩哨所的一名战士未能来看演出，团长当即决定带着文工团上山为这一名战士单独演出。我们就步行上到云顶岩的顶上为一个战士演出，他们跟我们表态他们一定守卫好边防，让全国人民能够过上幸福安康的生活。所以当时我们听着他们讲，我自己心里也非常感动，我觉得他们也是个孩子，是吧，离开自己的父母在保卫着我们全体。所以就是我们作为一个文艺工作为一个兵服务也是最大的功劳。长时间在前线的生活让陶玉林看到了太多，那些和自己年纪相仿的守卫战士为保卫祖国付出鲜血甚至生命。陶玉林越来越清晰地理解了在华东军政大学上的第一课。就听到陈毅元帅给我们上的第一堂课就是为人民服务。哦，我参加革命是为人民服务的，不是说自己来找光来自己找出路的，这个就成了自己一生的座右铭。我这一生我要干什么，我是要为人民服务。1956年，八一电影制片厂筹拍电影《刘宝的故事》，女主角二妹子的人选让导演王平大费周折，他一定要找到那个最合适的人选。我也研究过我妈妈，我觉得任何一个导演他心目当中有他自己对这个角色的一种认可和认知，那么就到处的去看，各个省军区全都跑遍了，
黄龙江啊，他们就推荐说，听说南京军区有一个女孩儿，挺好的，叫陶玉玲，啊。等他们一行人赶到南京时，陶玉玲随部队到杭州演出去了。他们一路从南京追到杭州，再到舟山群岛，终于在岱山岛见到陶玉玲。我记得那时候我妈妈就跟我们说过，在路上走就见从小卖部里头冲出一女孩儿。啊，然后当时黄龙江说，哎，就这个，这就是那个。包括摄影师、化妆师在内的一行人见到陶玉玲不禁有些诧异。他们一来说，哎呦，怎么这样？导演王平也愣住了，大家极力给他推荐的陶玉玲竟然是一个大小眼儿。因为我日日夜夜的演出，一天演三场，四个钟头一个话剧，你想等于就是没有什么休息的时间，因为一直在化着妆，这个眼睛呢就长了麦粒肿，肿了这么大一块。虽然陶玉玲一只眼睛肿着，但是因为质朴和清纯而流露出的那种甜，深深地刻在王平的心里，从此这个女孩与电影结下了不解之缘。太阳还红啊一点呢、啊、二姐二姐，听，那个领头唱的就是副班长，他什么都会。电影《刘宝》的故事讲的是抗战时期，新四军某部路过刘宝镇，副班长李进在二妹子家里养伤，二人互生好感，以及二人在革命斗争中成长的故事。这也是新中国第一部有爱情韵味的军旅题材电影。管你吧，没谁的用。那个时候陶玉玲还没有情感经历，就是一张白纸，他就是苦口婆心的来启发我们，来帮助我们，使我们懂得什么近景啊远景啊。近景的时候应该是比较收敛的哈，就是远景的时候怎么用通过形体帮助你来刻画这个人物啊。陶玉玲凭借她天赋的纯真和刻苦的努力，完美演绎了一个单纯的农村姑娘成长为民兵女连长的二妹子，而二妹子的形象透过她的表演很快成了那个时代女孩子的美学典范。而更让陶玉玲感动的是，多年后刘宝地区成立了二妹子民兵连，他们还邀请陶玉玲担任他们的名誉连长。说起了这个二妹子民兵连啊，他们呢现在就是抗震救灾走在前面，这个雍正爱民走在前面，另外好多二妹子嫁给了解放军，是吧？我觉得特别可爱。一台好戏，一部好电影，对社会巨大的影响力，让年轻的陶玉玲渐渐看清楚做一名文艺工作者的重要使命。上海从我们手里边解放了，当然应该让我们来站两天了，看看这个大上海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1964年，由王平执导的电影《霓虹灯下的哨兵》在全国公映，这部影片的女一号春妮儿的扮演者还是陶玉玲。可是好像有好多话要说，守着你又没什么好说的了。在电影《霓虹灯下的哨兵》中，陶玉玲饰演的是一位军嫂，她曾这样写道：我第一次读《霓虹灯下的哨兵》剧本时，春妮儿高贵而优美的品德感动了我，使我深深地爱上了她，创造的冲动冲击着我。电影《霓虹灯下的哨兵》以南京路上好八连的事迹为题材，艺术地反映了中国人民解放军解放初期在霓虹灯闪烁的大上海经历的一场特殊的斗争。不出三个月，叫他趴在南京路上变黑发霉烂掉。更可恼的倒是这股的熏人的香风。在剧中，春妮儿和陈喜既是夫妻关系又是战友关系，春妮儿是好妻子更是好党员。拿着根扁担干嘛？不不愣愣的打着人怎么办？喜着你来不及了。
当她发现丈夫陈喜思想上起了变化，她不仅为丈夫难过，更为一个被党培养多年的战友走上歧途而痛心。她在结束探亲临走前给指导员写了一封信，给我写了一封信，好好的看一看吧。指导员，我多么为他难过，党培养了他这么多年，没有倒在敌人的枪炮底下，却要倒在花花绿绿的南京路上。指导员，你拉他一把。向前向前向前，起步走。向前向前向前，我们的队伍像太阳。陶玉玲以深情朴实的表演成功地塑造了温柔善良正直坚强的春妮儿，也成了当年许多部队官兵的梦中情人。其实在这部电影之前，陶玉玲就已经出演了同名话剧《霓虹灯下的哨兵》。公演以后，全国竟然有上百家艺术院团争相排演。陶玉玲他们剧组全体人员还得到了党和国家领导人的接见。毛主席看完了以后上台接见大家，说的既写得好，演得也好，话剧是有生命力的。《霓虹灯下的哨兵》它的主题就是拒腐蚀永不沾，我觉得它到现在也有它的现实意义。继承革命优良传统，抵制资产阶级腐蚀，霓虹灯下的哨兵今天还在上演。霓虹灯下的哨兵啊，一直演到现在，最近北京台也排练了，也演出了，主持人春妮儿演的春妮儿，曹可凡他演的赵大大，有一次他们在南京路上演出，让我去了，我在那给观众朗诵了春妮儿的一封信。我们文艺工作，我觉得应该是多写这样正能量的戏，这也是我们义不容辞的义务。1975年，陶玉玲调入八一电影制片厂工作的时候，已经41岁了。她开始以一系列母亲角色活跃在荧屏上，从《望日莲》到《归宿》，再到《炮兵少校》。近20年的时光，陶玉玲成了大家公认的大众母亲。1993年年末冬日，陶玉玲被解放军301医院确诊为口腔癌，医院要求她马上住院手术。因为我是当兵的嘛，死都不怕，我还怕癌症呢。1993年12月13日，明天是我60岁生日，在301病房度过，想送每人一件小礼物。明天就要开刀手术，要拼搏求生，不能坐以待毙。这是陶玉玲手术前一天写下的日记。住院期间，他以坚强乐观的心态笑对病魔，并以日记的形式记录下了生活的点滴。4个月后，陶玉玲出院了，可谁能想到，没休息多久，他再一次投入到了电影的拍摄中。你已经答应的事情就不能够去反悔，这要是能够自己坚持的话，就应该是坚持。为了不影响拍摄进度，陶玉玲将中药带进剧组，一边服药治疗，一边拍戏。令人欣慰的是，10年时光，陶玉玲以顽强的意志战胜了癌症病魔，逐渐恢复了健康。不服输的精神和阳光的心态，让陶玉玲收获了健康的身体。与此同时，他的艺术生涯再入新高。在宋昭导演的电视剧《张培英》中，陶玉玲精湛的表演创作获得全军第5届电视剧最佳女演员。回望近70年的军旅演艺生涯，除了本节目中所提及的影片和电视剧外，
陶玉麟还参加了《归宿》《没有航标的河流》《永远的忠诚》等35部影片和25部电视剧的拍摄。2016年9月，在第33届大众电影百花奖上，获得德艺双馨终身成就奖。我当兵14岁啊，到现在是快84岁，是吧？我要不忘初心，要继续前进。说实话，现在呢，自己能力有限，也只有听习总书记的，撸起袖子加油干。